欢迎来到雅朵多媒体学习网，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无限可能。无论您是想提升职业技能，追求个人兴趣，我们每一周都会发布一篇电脑学习课程。各位雅朵小伙伴，如果您还未订阅我们的频道，请赶快订阅频道，为您喜欢的课程按下您宝贵的赞，支持我们开发优质教程。我们在第一部分先开启一个自己随意录制的内容。一样的，我这边还是用我们的广告片头的内容来作为我们的教学。这个地方是我们上次已经做了分割基本的声音处理的部分。在声音处理的部分的旁边，你会看到一个变声的功能。这个变声的功能，它是已经有声音的样板了，所以它的声音你可以直接去做调整。而这个部分它主要可以分为3个部分。第一个，它把它称之为语音滤镜。语音滤镜就是在我们原有的声音上面做出一些声音的特效。在这个地方，我们首先一样的先看到我们声音的基础开头的内容，原来的声音。欢迎来到雅朵多媒体学习网。我们到这个地方，我们如果把声音加入电音的部分，欢迎来到雅朵多媒体学习网。我们的频道这个地方，你会发现它声音直接跳出去了。接着，我们也可以使用扩音器的方式。欢迎来到雅朵多媒体学习网。这个声音都叫做声音的特效，而这里我们平面的图片有所谓的平面图片滤镜，而声音这个地方就是声音的滤镜。我们先调回原来的声音，我们当然希望变一下声音，所以我们旁边可以选择语音角色这个选项。你会看到我们现在的 KitKup 最新的版本，它会有个所谓的 Pro， 这个 Pro 当然就是你要使用它的功能，就跟你的剪映的专业版是一样的，你就要去付一个基本的费用，你才能够使用这样的内容。但是因为它免费的内容已经相当的多了，所以我们其实就可以用它这个基本的内容就可以使用。例如我把我的声音改成精灵，我们进行播放。欢迎来到雅朵多媒体学习网。这个地方是不是非常的特别？那同样的，它还有其他的选项我们可以去做使用。我们一样的把它先带进来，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利用这个部分去做一个语音变声的部分，所以这个叫做语音角色的功能。还有一个比较特别一点的叫做歌声。如果我们先把这个声音先回到原来的样子，请记得它们声音是会叠加的，所以你一定要先回来原图，再去进行下一个改变的动作。如果我把它套用，因为这目前只有民谣，当我们套用好了以后，那它声音就会变成是像这个样子，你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无限。所以你就会发现到它会把我们的声音跟音乐去做一个套用的动作。所以歌声有点像是我们之前做的声音处理，我们有一个背景音乐把我们的声音给放进来，但是在这里你就会发现到歌声应该会是我们最不常用的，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处理音乐的声音把它跑到后面去。但是它这边有个好处，就是它会把你所放的内容就变成用唱的唱出来，所以这个是第一个部分，我们所谓的声音效果的处理。接着我们要来讲所有的剪辑软体应该都会有的一个功能，叫做声音录制这个部分。在这里我们假设我们这一个内容，我们先把它给关起来。你可以看到在我们属性列的最下方这边有一个叫做配音的功能。配音有时候我们可以去录制我们的口白，也可以录制我们的基本的口号跟额外的内容。
这个部分，甚至我们觉得这个的影片内容我是先制作完成的，我的文稿内容我用念的部分来做一个录制的动作，都是可以的。所以我们只要点选配音，你就会看到这里它会有一个你的麦克风怎么输入，你先把它去设定起来，你的音量你也可以去做一个调整。如果你觉得你的声音它的敏感度不好，你就把它稍微调高一点。我把它调到150，你就看见到它的声音其实就很敏感了。再来，我们为了要录制这个声音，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回音去做消除，当然是看你的身体环境啦。那这里有将专案的静音以后，所有片段声音都会关闭，只会录制。那当然你也可以像我刚刚的做法，就是先把声音给关起来，然后我直接进行录制的动作。针对我们现在这个画面，所以你声音没有关起来，它这边就会有东西，它就会有声音就会跑出来。那最后你会发现到它可以增强语音，目前还是免费的状况，它可以提升到录音室的品质，所以你也可以把这个给打开。所以这两个我们都把它打开以后，我们可以进行一个简单的录制。首先我们先点选这一个录制的部分。欢迎来到雅朵多媒体学习网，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无限可能。这样子录制完毕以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声音关掉了。录音的部分，这里就是我们刚刚录制的部分。这个时候我们听一下配音。学习网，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无限可能。好，到这里你应该已经听到了我们的声音录制出来的效果。那同样的，我们还是可以进行基础的调整，我们可以把它响度标准化，让它声音稍微大一点。我们把这边音量稍微拉高一点，让它不要破音。拉到3左右，破一点点没有关系。我们在前面这个地方去把它调整一下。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无限可能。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到，当我们的配音配上声音处理的时候，它的声音其实效果还是不错的。有很多人有时候我们在录的时候，因为他希望我的内容控制在一个时间段里面，那我们在练的时候可能会比较慢，就像哲哥现在在讲，因为我要讲仔细一点，所以我的声音会比较偏慢的状况。所以如果声音的速度可不可以变速一下？当然可以。所以你可以点选旁边有个速度，这边只能够做一个基本的调整，它没办法去做微调的部分，所以你可以自己考虑一下，你做这个调整它一定会变得比较可爱一点，或者是比较尖锐一点的声音，所以你要稍微调整一下。在这里我们的标准速度是1，所以如果我要快一点，我会调到 1.5 左右，你会发现到它的秒数就会变短了。那一样的，我们从前面这边稍微听一下这个速度变更的声音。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到这里你会发现到我们的声音它还是维持在我们自己原来的声音上面，但是如果我的速度再放快一点，我把它放到3倍好了，你会发现它会更短哦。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无限可能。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到它的声音已经没有办法去做一个辨识的动作，太快了，所以我们就要把它做一个降速的动作，所以降到2，我们来再听看看还有没有办法去做一个辨识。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发掘。所以2大概就是极限，2大概就是极限。然后再来，我们这里面还多了一个处理，叫做保持音调，让我们的声音不要起伏太高、太高、太低都不要。这个跟我们的基础的稳定的声音是不太一样的。这个是音调，所以我把它打开以后，你再听一下，我把它回归到1，让大家了解一下。什么叫音调？音调就是说让我的声音比较平稳一点。
跟刚刚的稳定那个是一个是音量，一个是音调，不太一样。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在这边你就会发现到，音量是指我们的声音上下去做一个大小声的感觉的调整，音调指的意思是我的tone，我所说出来的话保持在一个水平线里面，它不会上下浮动的感觉，让人家听得比较清楚。所以这个是一个声音的，也算是属于声音的处理的一个部分。在最后的部分，我们要来讲声音克隆这个东西。声音克隆目前我们只能够使用剪映的专业版来制作声音克隆这个功能。在声音克隆这个功能，你一定要非常注意一件事情，它需要绑定你所谓的手机号去认证你这个人，所以才能够因此使用你的声音克隆这个功能。这个是一个国家安全的功能，所以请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好，那我们要怎么去声音克隆？首先第一个部分，我们先点选文本。在文本这个地方，如果你没有字幕，你就随意帮我先点选一个默认的文本就可以。帮我先拉下来，让它跳出文本的属性列。这个属性列在旁边有一个朗读的功能，朗读这里面会有一个克隆音色，如果你没有出现这个加号或是旁边的内容，它一定会出现一个请点选克隆。当你点下去，它会告诉你你缺了什么样的东西，那这个地方你就是要去补齐相关的资料。好，那我们接着来点选这个克隆的部分，它会告诉你我要来克隆你的声音，所以你要先把你的麦克风先确认。如果你跟哲哥一样，我们使用电脑，它一定会有很多的声音不同的部分有选项，你就要去点选一下。那在这里我就直接用我的麦克风来作为我们的录制，不然的话有一些朋友常常在问我说，我的声音怎么录制不了？原因很简单，就是你没有选择你的麦克风。把这边弄好以后，我们进行一个简单的录制。因为我这个麦克风是一个抗噪的，所以我录制都没有问题。我在这里我选一个比较特别一点的选项给你。我选择下面，如果你用一般电脑，你会发生一个问题，像这个样子。在这里你可以领略到一望无际的草原风光，感受到骏马奔驰的激情四溢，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充满热情的地方吧。你会发现到，当我这边录制完以后，它会有环境噪声过大，这个有错误。所以如果你是使用没有抗噪的麦克风，一定会出现这个错误。所以我们就要去选择有抗噪的麦克风。来，我们选择我平常在录制声音的部分。在这里我要再念一遍。在这里你可以领略到一望无际的草原风光，感受到骏马奔驰的激情四溢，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充满热情的地方吧。这个时候因为我使用抗噪的，它就可以帮我进行声音的克隆，那这个地方都可以去选择，那你就可以去听一下。这是你的专属克隆音色，希望你能喜欢。This is your cloned voice. Hope you like it. 这样子是我们的声音都已经克隆完毕以后，然后你可以给它一个命名，或者是直接用音色就好了。这个地方就可以套用，我们只要有文本的内容就可以把它放进来。在这里我把一个字幕先把它输入进来，那我把它丢上来我们平常的广告内容，我们稍微调整一下我们的广告内容。在这边文本跟字幕是并行的状况之下，所以你这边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处理。我们进行朗读的功能，点选我们刚刚的音色2，它就会开始进行生成的动作。下面有一个开始朗读，我们就开始进行因为它需要积分，我们就把它扣掉，把它进行朗读的动作。我们这样生成完毕以后，我们把它重新排序一下，让它不要像这样子，因为有时候它这样生成，你会发现它声音会叠在一起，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有没有？它会把你这样叠在一起。那我们稍微把上面的字幕也把它做删除了，因为我们只是要声音。那我们做一下调整，开始进行朗读的动作。
欢迎来到亚朵多媒体学习网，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让您随时随地都能取得知识。到这边你就会发现到声音其实跟我们本来的声音还是有相当的不同，所以它这个就是一个过渡用的声音克隆，你可以自己去判断一下它可能需要更多的时间。一样的，因为它是声音，所以我们也可以针对它去做一个响应的统整、音量的调整，我们可以把它调高一点。你可以看到红字一样 4.5 左右。好，这样的调好以后呢，我们再来去调整它的声音，就可以直接把背景的抗噪、音频抗噪就会把它给打开，让它的声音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好，点选播放。欢迎来到亚朵多媒体学习网，我们的频道致力于提供优质、便捷的学习体验。到这边你就发现到它还是相当有差异的，跟我们原来的声音，但是其实它这个功能也挺好的，对于有一些朋友一定会非常喜欢。你就发现到声音不太确定的时候，你就多录制几次，因为我刚刚也是差不多录了5-6次左右啦。有一次声音就跟我原来的声音是非常的像，那因为我是即期现场录音让大家有实际的感受，让他知道差异到哪里，接近度又可以到哪里。感谢各位朋友的观看，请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小铃铛，以取得最新的课程资讯哦。